到巴黎了，在巴黎的图兰本，这一次来潜水，在图兰本潜水。前面这个是马达哈利resort，我们住的前店这边是，现在是下午差不多2点的了，因为早上从巴黎那个古大厦来，现在才到，吃午饭，休息一下，现在开始去那个前面那个大圣的那边。 去安排一下，哪个一下做dive了。这边的 dive 全部都是show dive 来的。今天好像有点客人一下。这边是 dive center，这边是 dive center， 在这边。这边的 dive site 啊，有点不一样，也是今天因为比较大浪。你看，一下就这边这样。 今天浪很大一下，那边是 drop off， 这边前面就是 coral garden， 那一边是那个 US library， 那带鳃全部是这样，没有沙的，全部是头。Okay, maximum deep I maintain 15 until 20 meter deep, depend on the problem. OK， 图伦本第一个 dive， 现在 short dive 第一个的图伦本 dive， 我们的是去 coral garden，coral garden 啊， coral garden， 其他的队员这边不错一下下住了，等下就是这边潜下去就对了。 刚才第一个单都不会多拍不多东西，因为 GoPro GG 掉去。现在10:30去做第二个单，第二个单我 kit 哦，要从这边跑跑跑跑跑跑跑，跟旁边跑跑跑跑跑到那一边船那边，那边下，去后面 drop off 这边，要用走路的了，要走走走走这个石头路。 因为浪很大，今晚应该没有 night dive 了，去那边 dive， 没有 night dive。第一个，刚才第一个 dive 还好啊，就是小鱼很多鱼。所以你讲有没有什么特别，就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啦。可是它的沙是黑色，那个就不一样了，跟那个陈伯纳那就不一样的 dive 赛，也不错啦。等下我去看 drop off 那边有什么东西看。然后跑下那石头拐。 这边跑到过来，这边有个好，就是你的东西有人帮你拿，不用自己拿，比较方便了。现在组装下第二轮水了。 这个 dive 第二个 dive 是从这边游泳游到去那个墙壁，游到去那边墙壁，那边好像是100米下去啊，所以
所以我们在 keep 在20米的那边数那个墙壁就对了，等下再从那个墙壁回来这边，这边前面没有东西看了。第二天早上，现在九点出发去US Library 那个沉船的地方，这边应该是最著名的沉船的，要从这一边坐车过去应该一两分钟，东西人家帮我们拿上船了。可是昨天就比较惨，电话那个 GoPro 机机一直监机，所以没有什么拍到，希望 setting 改了等下会好一点。这个是我们带 master 机 Ben ready to hunting、ready to hunting、全部这样要卖猪仔，这样我们今天就我们的带 master， 我们的 instructor 还是带 master， here we go、okay. to dive、全部这边卖猪仔。带 center 那边坐车坐爽了，这边坐一分钟天气下面一大早而已，你看全部都在这边了，很多人在这边。Thank you for sunshine, thank you for rain, thank you for joy, thank you for pain. It's a beautiful day.It's a beautiful day. Lord, thank you for sunshine. Thank you for rain. Thank you for joy. Thank you for pain. It's a beautiful day. It's a beautiful day.在哪里还不知道，应该是在在这边前面，前面那边，高后面，在后面那边，在这边前的全部人在这边睡觉，你看他们会抬过来的，抬了过来穿好了，这边就下了，就下水了，这边没有这样大浪。
这个是哪一个？他可能可以放上面放两个，放人家带过去啊。这些片是好的。现在这个是可以拿一个，或者可以拿两个。 You close your body, this one close. You hand, with hand. With, far away, this one means circle, okay. Okay, this is okay. This one means back, okay. Very far away from you. 去做一个 night dive. 这个 night dive 只可以做45分钟, 要车过去. 我不知道在哪, 应该是早上乘船那边. 他讲有很多 gulba, 还有其他鱼好看, 和 micro 的。 这一支本来是讲分开两组人去，现在没有了，一组含不了一起去，没有 sunset dive 可是很冷哦，那个水24、25度啊，这边，呼呼，了的。OK，没有想象这样大浪，现在还好一点。然后我们下完了就可以下了。 第二个潜做完了，下面去 drift， 你就是跟着那个流一起去 drift， 很好 drift 啊，可以吃很多东西一下，很好玩一下这边，这边的好笑啊、哦，这个是不是？他看到那个。 德德不是，他要去洞里面拉出来的。这个哦，好像他叫讲，有人来了，你们出来做工，去扒他出来。Oh no！ 那么惨，这边的德德给他们玩到啊，很好笑啊，这个。这边是看起来是没有流，可是下面的流下死了。午餐。
nasi goreng 还有 satay. 这个拿起脚步 sandwich 呢这个好像很厉害在偷偷看看可是最美是它不错一下吃午餐前吃饱了休息再多多一点 dive 帮我们去看 sunset 这边最漂亮的 sunset